台湾的石斑鱼养殖已经有超过30年的历史，凭着科技研发与累积的经验，克服了种种养殖瓶颈，使台湾石斑鱼养殖能享誉国际。特别是在种鱼及鱼苗的培育技术上，目前全世界可成功量产的石斑鱼约有10种，其中7种在台湾已经达到量产的阶段，荣得石斑鱼王国的美誉，成为全球石斑鱼养殖的典范。石斑鱼是暖水性鱼类，大多分布在温暖的热带及亚热带地区。石斑鱼有大大的嘴巴，身体浑圆厚实，喜爱隐藏于岩穴之中，因此在温暖及礁岩地形发达的台湾海域，常有石斑鱼的踪迹。石斑鱼是华人地区高价的海鲜，早年石斑鱼皆捕捞自海中，随着经济起飞，市场的需求量日益增加，特别是将石斑鱼视为生猛海鲜的香港，成为台湾石斑鱼外销的主要地区。为避免大量捕捉野生石斑，造成天然资源枯竭，发展高效率石斑鱼养殖为刻不容缓的课题。石斑鱼具有群聚性、广盐性，且对环境适应力强及饵料效率高等特性，非常适合养殖发展。民国60年起，澎湖地区开始养殖捕捉自潮间带的石斑鱼苗。民国65年之后，也在台湾南部兴起养殖。民国70年代开始投入人工繁殖研究，成功培育出人工繁殖鱼苗，促进了石斑鱼产业快速成长。经不断改进技术，民国80年代左右，石斑鱼繁养殖进入大量生产的阶段，成为台湾重要的养殖产业。石斑鱼种类繁多，全世界大约有400多种，而台湾目前所发现的记录为117种。台湾的石斑鱼养殖技术成就非凡，特别是养殖鱼种的人工繁殖技术更是领先国际。民国70年代，首先成功繁殖了点带石斑及马拉巴石斑。民国80年，人工繁殖老虎斑。民国85年，培育出体型最大的龙胆石斑。民国90年，人工繁殖数量稀少的金钱斑。此石斑在澳洲被列为保育类动物。民国93年，成功繁殖了体色鲜艳的七星斑。民国96年，又成功繁殖了具经济及观赏效益的细点石斑。民国98年，又成功的繁殖了耐低温的河石斑。石斑鱼养殖产业随着人工繁殖技术的确立而快速成长，养殖密度逐渐提高。随着各地区地理环境的差异，发展出不同的养殖形态。台湾地区石斑鱼养殖方式多以陆地的鱼温为主。由于南台湾地区的气温较高，提供了喜爱温暖环境的石斑鱼最合适的生长环境，因此石斑鱼产业蓬勃发展。目前以高雄、屏东等地区为石斑鱼养殖的主要产区。
海面箱网养殖主要分布在澎湖及屏东地区。这种依靠地利之便的养殖方式，最大的特点是以自然海域作为养殖池，以近似自然的环境养殖石斑鱼，降低对水土资源的破坏，也成为台湾海岛环境的养殖特色。石斑鱼原是雌雄同体，雌性特征先成熟，经过数年后性转变成雄鱼。成熟的雄性种鱼数量少，取得不易，因此培育成熟雄鱼成为石斑鱼种苗大量生产的关键技术。经过多年的种鱼培育研究，为了加速石斑鱼雄鱼的培育，水产试验所研发将荷尔蒙植入鱼体内，以人工方式促使石斑鱼雌鱼性转变为雄鱼，使原本需要6到8年以上自然性转换时间，成功的缩减至3个月之内。这项技术也奠定了台湾石斑鱼苗大量生产的基础。为了有效取得成熟的受精卵，水产试验所研发出种鱼人工催熟技术，在产卵季节时，选择成熟度较佳的种鱼，将荷尔蒙注射入鱼体内，可于池中自然产卵。这个技术可以方便而快速地取得大量受精卵。将催熟之种鱼移入产卵池中，让其自然交配产卵后，再用收集网收集受精卵。受精卵对水温及盐度极为敏感，因此水质的检测相当重要。盐度、温度及酸碱值的变化都是影响孵化的关键。在孵化池里，经过了1夜的流水打气，池里的受精卵如圆珠般浮在水中上层，其后利用静置分离，可以除掉下层的坏卵。成功受精后的石斑鱼卵，通常以打气流水的方式进行孵化。卵受精后1小时内会进行细胞分裂，约10个小时进入了神经期。约17个小时可以看出它们的眼球与心脏，约23小时，鱼苗会从卵里孵出。刚孵化的石斑鱼苗非常细小，带有卵黄囊及油球，此时期的鱼苗俗称为鱼花。石斑鱼苗的发育阶段会经历一段形态的改变。孵化后24小时的鱼苗，胸鳍开始发育，5到7天后开始发翅，此时腹鳍与背鳍长出长长的棘，长度甚至会超过仔鱼的尾部。14天之后，背、腹鳍的长棘会开始缩短，也就是收翅。24天到30天后会完全缩短，仔鱼进入了底栖生活。等到仔鱼身上的斑点及花纹出现，就算是进入稚鱼期了。